子，小壳子，往下边看看去啊。小壳子，小壳子，小壳子，小壳子。 小鸽子，不救了。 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了。他被割喉，失血过多，看样子应该是中了屋里的神经毒素，已经神志不清醒了。真是的，怎么救？ 走了，估计是遇到焦老板他们了。不好，黑眼镜他们应该没事吧？他们应该就在附近。走，上去找他们去。那他在这儿，焦老板留着瞎子他们有用，他们不会有危险的。时间，你的时间，你就想你自个儿吧，他们会追过来的。这鸽子本来跟我来的。 结果跟着我，弄成现在这样。小鸽子，刚才多亏了你啊！我也就这点本事了。你这本事帮我们多少忙了？人各有命，也不能什么事都往自个儿身上来。啊，来。 咱们先安置一下吧。小鸽子，我们就暂时把你安置在这儿了。你放心，只要我们能活着出去，就一定会带你回家的。一定能把你带回去。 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